人事，我看到邻居往我家枇杷树上喷农药，我好心劝偷枇杷的村民别摘，他们却骂我小气，直接砍树疯抢。后来村民被毒死，却跑到我家闹事。混乱中，奶奶被推到山下摔死，爸妈也气得喝农药自杀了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邻居朝我家枇杷树上喷农药那天。看着窗外鬼鬼祟祟的身影，我拿出手机，悄悄拍下了葛翠香喷农药的全过程。为了防止他们抓住把柄，我还特意写了一块警示牌挂了上去。下午果然有几个村民趁我家没人，挑着筐子过来偷枇杷了。他们果然来了。看着二强婶子和三赖子夫妻俩两家人摘枇杷摘得起劲，还把枇杷树枝都掰断了，丢得满地都是。我拿出手机找到村长的微信，请他帮我拉到我们村平时发通知的聊天群里。进群后，我二话不说就发了个大红包，立刻把所有人都炸出来了。小北这是在哪发财了？突然发这么大的红包？红包是奶奶让我发的，真是对不住。往年我家枇杷熟了，都请村里人随便吃。今年枇杷被隔壁翠香奶奶喷了农药，奶奶怕吃死人，就让我给大伙儿发个红包，给大家提个醒。麻烦各位叔叔婶婶给家里人打个电话，跟家里说一声枇杷上有农药，让大伙儿千万别摘回家吃。葛翠香这婆娘有病吧？好端端的往人家枇杷树上喷农药，她是不是想把咱们全村人都毒死？这死老太婆心太黑了，就是见不得别人比她好。小北，你赶紧叫你爸妈回来，找他算账去。就是小北家那几棵树，哪年不结个上千斤枇杷？现在枇杷贵，我们这一斤要6块钱呢。你家那些枇杷摘下来卖了，至少能卖好几千，让葛翠香赔钱。窗外，三赖子已经爬上了枇杷树，一边摘枇杷，一边往嘴里塞。树下面，他老婆也跟个饿死鬼一样，拼命往嘴里塞枇杷。这么精彩的剧情，当然要跟对象一起看。都说牵手广告特别多，我以为没人用呢，直到我同事用牵手脱单了，我去下了一个试下，没想到985211人是真多，随便你选。无论是挑性格还是挑人长相，想找对象的人强烈推荐。旁边二强婶子也是不停往他孙子嘴里塞，直接把我家枇杷树下面被农药喷过的枇杷全都摘光了。我马上拨通了我爸的手机，爸，你快回来吧，家里出事了，隔壁翠香奶奶往我家枇杷树上喷农药，我在群里说了，可不知道谁家没看到通知，偷摘了咱家的枇杷，不会吃死人吧？听了我的话，爸妈和奶奶丢下地里的农活，急匆匆赶了回来。小北，咋了？是不是在学校受委屈了？怎么突然回来了？没有被欺负，我就是发烧了，老师怕甲流会传染给同学，让我回家休息几天，等退烧了再回去上学。爸妈连鞋子都没穿，急匆匆去村里找人了，可惜太晚了。我爸赶到的时候，贪嘴的两家人早已口吐白沫了。两家的亲戚赶紧开车把人往卫生院送。送到的时候，二强家的孙子已经没气了，三赖子吃的最多。送到的时候人也快不行了。幸运的是，二强婶子和三赖子老婆被救了回来。儿子每个月给你打2000块钱，咱家就缺那口吃的，你非要去偷。现在好了，孙子没了，我看你怎么跟个儿媳妇交代。